麻州沿海舰小须鲸浮尸被鲨群分食。上周三上午，在麻州北特鲁罗的雪角湾，有人看到一条约 3.3 公尺长的小须鲸尸体。据报，这条鲸尸本来外观尚可，直到周四，有一群大白鲨开始大吃鲸鱼肉。鲨鱼们吃掉了舌头、内脏和多数的肌肉，被鲨鱼大快朵颐后，这条鲸尸已经面目全非。剩余的尸体之后被冲上了北特鲁罗的 Noons Landing 海滩。当地的三座海滩 Noons Landing、Beach Point 和 Cold Storage 因而禁止戏水，免得有更多饥饿的鲨鱼决定拿人肉来配鲸鱼肉。